有关这一段整个通信产业的变革啊，跟革命啊，其实我们讲究的是一个叫做速度。为什么叫5G？ 就是速度，甚至未来有更多人速度发展。那这一段仪表我们可以建制起来，其实它的重要点是在怎么去帮产业建立所谓的我们讲效率 time to market， 怎么让设计从原本点的起始点到最后的商品化，到产量在市场上，它时间缩短。那经过中山大学老师这边的 pattern 跟他的制程，那我们刚好可以表达出跟老师搭配，做出这个整个时效性的一个研发跟创新。那我希望这一段我们可以把台湾的产业啊一起拉拢进来，不要停在以前的时代啊，我们是在跟进，我们现在必须要走到。换一个角度很重要，是叫做创新变革。那我希望这一段的仪表能够真的让产业能够推到最好的一个叫做效率化，那我也能够成就在台湾生根的基础，跟整个德国的资源能够在台湾做更蓬勃的一个参与。这大约是我的想法。